那真的成功率怎么样啊？成功率其实挺高的，因为我们这边参加的特别多，10万多人，然后男男女女的特别多。哎呦，看看啊，来吧，女孩们小伙子，小姐，别跑了啊，又唱又唱，哎呦，我的妈呀！看看看看，来看看，哎看看啊，哎呀，怎么天哪，怎么这么大声啊？这嗓门也太大。我这天生大嗓门，哎，您那是男孩女孩啊？ 女孩，那女孩我看见了。我这，来看看啊，看看啊，来看看，来看看看看啊，来，我们看不见了。小姐，哎呦，大姐，您是男孩女孩啊？女孩。哟，就冲您长这么漂亮，您女儿绝对错不了。我是儿子，您女儿今年多大了？28、29。哟，就是岁数大了一点儿。 你儿子多大呀？我儿子36了，男人的黄金年龄。咦，有没有小女儿啊？只准生一个。哟，那太遗憾了。我儿子长得可帅了，工作还特别好，在五星级大酒店工作。五星级酒店？啊，哎，我闺女也在酒店工作，那你儿子是干什么的呀？后厨保洁，可不少挣，一个月2000多呢。你看看，这是他照片，长得多帅呀！你看看，你女儿的照片让我看的。对不起，对不起，你这儿子太帅了，一下子翻黄眼。我闺女配不上你儿子，你去看看别人，真的，咱瞧瞧。看看别人，哎，你怎么那么不自信呢？谢阿姨，我是小王，你看。 哎，谢谢你，我有点事儿，我先过去。你去忙去忙。哎，还需要找我？哎，谢谢谢谢，慢慢看。好。阿姨，哎，冯阿姨，来了。哎，是婉儿，来了。进来还。哎，对，恭喜。你们这活动办得真不错。哎，你说吧，平常哈，不看不知道，一看呢，真是条件好的还真不少啊。是，这回我们来了不少会员呢。哎，还行。不错吧？不错，有没有相中的呀？哎，相中了几个，您这个就不错哈。你看，哎，对对对，我帮您记着点。哎，对，我呢也记了几个，回头拜托你了啊。放心吧，您。哎呀。 哎，问你啊，你们这真是实名制吧？这您放心，冯阿姨，我们呀得对你们负责任。这要不是实名制出了事儿，找谁呀？这我们就有安全感。对，要不然你说哈，社会上这个有婚托啊、婚变的，真是电视上也不少报道，我们都有点心虚。放心，这回您放心，拜托你啊。放心吧，关照关照关照啊！没问题，没问题。哦，对，你看我把这事儿忘了。嗯，我这儿有一个会员呀，他们家就是一闺女。 我觉得应该挺合适的，他妈妈就在这儿呢，要不然您聊一聊，聊一聊，这闺女长得可漂亮了。哎呀，你说话靠谱，走走看看去。我带您看看，哎呦，看看去。我觉得条件特别好，真的。徐阿姨，徐阿姨，这是冯阿姨，您介绍一下，冯阿姨也是我的一个会员，他们家是一儿子，条件不错，对。 儿子啊，对对对对对，徐阿姨漂亮吧？漂亮。你看她长这么漂亮，女儿肯定差不了。我们徐阿姨可是演员，演了好多戏呢。瞎说。女演员呀？对呀，演员呢。徐阿姨，那你们俩好好聊，我先过去了啊。好好好。冯阿姨，我去，我有点事儿，你们俩聊着啊。谢谢谢谢啊，好，放心了。来来来，咱们到里。 太乱了，来，你那是个儿子啊？是儿子，国家公务员，35岁，公务员呐。那个照片，照片，照片，照片。你们闺女照片。啊，对啊，闺女照片。哎呀。
漂亮的。干什么工作呀？那个酒店大，不是那个酒店高管，就是高层管理人员。啊、哦，那一定是见多识广，对，大方，特别大方。多大岁数了？二十六七八。你到底多少啊？那个三十多一点儿。那三十，多少？二三十二。啊，三十二了啊。嗯，挺成熟的，是相当成熟。哎呦，我看咱们还是抓紧时间转一转去。对，转着再转转，都再看看。好好，再看看。回见啊！好的，哎，好。好，再见啊！哎。冯阿姨，怎么样聊的？哎呀，小王啊，哎呀，也就那么回事儿，嗯。哎呦，多好看！您这要求是不是太高了点儿啊？阿姨要求不高，是阿姨心里啊有一杆秤。哎，你说那姑娘，都三十二岁了啊？哎呀，你说哈，就像你们话说是什么剩女，还是个必胜客？哎呀，您都知道跟谁学的？我跟你说哈，这年龄一大红一大绿的吧。你说到时候生不生得出孩子来，那都说不定。您这观念老了。不是的，这是世界教科文组织啊，公布的女性最佳的生育期年龄是多少？你知道吗？是二十多岁。现在她超的太多了，是不是？哎呦，我真的觉得挺好的。而且您看，薛阿姨还是演员呢，多好啊！哎，你千万不能跟我提演员这事儿啊！我跟你说。阿姨呀，这辈子就跟这个女演员较劲，因为我总觉得这女演员吧，普遍的哈，这文化都低吧，素质较差，还有呢，这个风流，你说要跟他们在一起，哎，在一个锅里边吃饭，在一起过日子，哎呀，我的天哪，这日子你说有法过吗？跟女演员没有跟薛阿姨接触过，薛阿姨人还是挺好的，真的。我觉得不行，这事儿真是不行。啊，薛阿姨。薛阿姨那边看的有合适的吗？怎么样啊？小王啊，哎，今天你可都看见了，你也都听到了，招你惹你了呀？我怎么你了呀？我女儿三三怎么了？招你惹你了？我愿意多大多大，跟你有什么关系啊？不行拉倒呗，求着你了还是怎么着啊？哎呀，还弄到我头上来，我演员怎么了？我演员我很高。对呀，我这只有我的这幸福着呢，我骄傲着呢，怎么的了？在你这就成没文化了，就没素质了。我怎么我就没文化？我怎么我就没素质了？我听听，你干嘛的？你给我说说你是干什么的？我听听，你多有素质！行了，我先走了。哎，好好，小王再见，再见。阿姨先走。什么呀？怎么了？哎呀妈！干什么？妈呀！我的表。我的表，我不是故意的，你敢把我表都给我踩坏了，你有素质啊？就你这样，你还有素质啊？别生气，我跟你说，小王，大家听着啊，我就跟你说了实话，你姑娘三十二了，你还说你姑娘二十六七八九，你那不是骗人吗？你就是没文化，没素质，你生不出孩子，怎么我跟你讲，我们家人这看不上你，别吵了，谁吵了？你儿子那我也没看上什么呀？快点，我别吵了，你看上你了，我们去看看你儿子。女性最佳的生育年龄，我跟你讲，你好好学学科学。你干干嘛？这是没有素质。什么人呢？啊，你说不就是这大家来不就是为了什么孩子们呢？是吧？为了孩子们的幸福。结果怎？哎呀，别生气，别生气，喝杯水，喝杯水，别生气了你。
喂。喂，老公，你下飞机了？你在哪个出口？马上来接你。我都忙晕了，忘了告诉你，我提前一个航班回来了，公司事儿太多。啊，我已经到公司了。啊，没事儿，你先忙吧。对了，我妈问你什么时候来我们家吃饭，你不是说这次回国之后马上见他们的吗？哎呦，我也想去，可公司这边总开，晚上还有应酬呢。你跟叔叔阿姨解释一下吧，好吗？那个，我给你买了小礼物，晚上见面给你。还是那个酒店，我订好房了。哦，拜拜。这饭菜都准备好了，酒也备齐了。他说不来就不来，有这事儿吧，一会儿那事儿吧，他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人家忙。人老总啊，副总，副总也是总啊，副总更忙啊。你不知道啊，那会儿在团里，那副团长整天忙前忙后的，你忘了？再忙他也能来看看我们来啊。婚姻大事，这是不是事儿啊？爸。人刚从国外回来，事儿挺多的。他今天真答应来的，那公司临时有急事，他就来不了吗？你别怪他。看看你，你还没有咱们宝宝明白事儿呢。哎呀，我这越想我这越来气，哪儿那么大架呢？他跟薇薇相处有3年了吧，该不该有个说法？该不该来看看女方家长？嗯？找这么个人，面子是有了，这里子不舒服，他穿着也难受。这面子和里子都好的没有，这样的男人他还没出生呢。我还不怕你笑话，这要是面子和里子你让我选择的话，我肯定选择面子。为什么呢？你说这一件衣服哈，你里子要是有点问题，哎，面上是好的。你出门别人看不出来，照样风采依旧。但是如果这件衣服这面上有个洞，你还出得了门吗？再说了，咱们宝宝多争气啊，找了一个这么好的女婿，这是所有女人的梦想。你知道吗，咱们这些邻居平时都不跟我说话，哎，知道宝宝找了一个上市公司的老总，嘿，全部都来巴结我，都跟我说，哎呀，麻烦您，你可硬得给我们女儿找一个跟你女婿一样的。我多有面子，我太有面子。哼，我倒没你这种感觉，我感觉心里头不踏实。怎么样？喜欢吗？喜欢。你送我什么我都喜欢。
你什么时候带我去夏威夷啊？嗯？什么夏威夷？你在夏威夷的时候发短信跟我说，那儿特别适合办婚礼、度蜜月，你说要带我去的。嗯，对，人那儿办婚礼办的特别专业，真的，比咱这儿强一万倍。我妈问你呢，你什么时候有空啊？去我们家坐坐，她给你做好吃的。贵姐嘛，这阵实在是太忙，哎，好容易去一趟。也别匆匆忙忙的，你说呢？反正早晚都得见。是。累死我。这回离家出走因为什么？为了碗红烧肉。我还就怕你妈看见不高兴，我还到旁边啊那个小饭馆偷吃了碗红烧肉，哎，冤家路窄，还就让你妈给看见了。这不回来吗？回来就跟我吵，这都怨我，让我他妈，我他妈自嘴馋，我告诉你。那个妈也听见了吧？我爸是怕你不高兴，这回您放踏实了，没跳舞去。还不如去跳舞了，跳舞还锻炼身体呢，让我踏实，我能踏实吗？你吃红烧肉对你身体多不好啊，你知道吗？还偷偷摸摸的，你怕我不高兴，怕我不高兴你还去吃。再说了，你就是吃碗红烧肉，那有什么？你为什么就不能跟我说一声？为什么？果然，你看他这态度啊，我跟他说，他能让我吃吗？我那叫为你好，电视上总说。这个猪肉里含有不饱和脂肪酸，对老年人的心脑血管不利，不能吃。人家没说不让吃，人家说要少吃。咱们两个都是人民教师啊，为人师表，电视上说要少吃，我们能不能对自己严格要求一点？咱们尽量不吃，只有对自己身体负责任，才能对这个家庭负责任嘛。我要让你吃，那是谋害亲夫。不是你这哪儿跟哪儿啊？不是我吃碗红烧肉就对家庭不负责任了？你也太邪乎了！不是我身体没毛病，我检查我各方面指标我都合格，我吃点肉我怎么了？你呀，首先你得检查检查你自己，我为什么到外边我偷吃红烧肉去？啊，你上午清炒小白菜，晚上小白菜清炒，一点油水都没有啊！吃了我这肠子我都转得慌，走道我都打晃。果然，你看我脸这色，你看看，跟小白菜一个色了，盖张纸哭的锅了。那个爸，我觉得啊，就我妈呢不让您吃那个红烧肉，就是猪肉啊，为您身体好，就别吃了，要么就吃点鱼肉。哎，鱼肉也不能吃啊，嘌呤高，容易得尿酸症、痛风。那吃鸡肉。鸡肉更不能吃了，你没听说呀？那里边都打激素的，这不行不行不行。那吃牛羊肉，我先扇他吧。哎，不是你妈就看那个养生节目看得走火入魔了，只可惜一知半解。咱们家这饭是不是都在一起吃啊？有的时候我还净吃你们爷俩的剩饭呢。你说泡了点菜汤，我就这么吃下去了，怎么样？我也没像你呀。你下水好。我那叫心宽体胖，心态好，知道吧？你说你总吃那猪肉，猪肉什么好的？你要再敢去吃那红烧肉，我还真是不要面子了，我也不给你留面子，我就到那餐馆里去，我就跟他理论理论，说说这个道理。你有能耐，你把人家饭馆给砸了。你说你爸这不是找茬吗？黄老师，我告诉你，哎，我今天我到你那儿去吧，好吧？我不欢迎你。你怎么回事？这是一天呢，你啊？
别看了，睡吧。啊。嗯。哎，你怎么了，圈儿？怎么了？哎呀，哎呀，我这两天特别奇怪，总有一个时间段就突然一阵恶心。突然恶心？嗯。就经常的这种。反正就这两天。圈儿，你不会怀上了吧？哎呦，姐，你怎么那么棒啊你？你什么时候怀上的？那我什么时候怀上能告诉你？哎呦，我不是打听这个。我们俩今天去医院查出来的。哎呦，真棒！你看你姐夫笑的，那小眼睛都眯起来了。你本来眼睛就小，哎，我问你，现在你还能看见人吗？真能看见人。哎，你们俩本来不是打算丁克一辈子来着吗？是啊，结果途中您姐夫改主意了呗。西风啊，我今天跟你说啊，我们这青怀孕了，你今后你要是敢对我们有半点那什么哈，你让我怎么着你吗？我就把你咔嚓了，你信不信？大爷，我西风只要有那么一天都不用您老人家动手，我自己就咔嚓，行吗？告诉你啊，西方，大夫可说了，我是高龄产妇，不能情绪不好。你但凡要敢让我不高兴了，大爷，咱必须咔嚓的。不是，我要咔嚓，一会儿咔嚓。咔嚓。大爷，说这咔嚓不是说那个，说这个这个事儿啊，我这麻烦您啊。您看吧，我吧下边工作特别忙，苏青她这样了。我舍不得把他一人放家里边，没人照顾他。我听明白了，不就是说让我照顾他吗？那还用你说呀？这不跟亲闺女一样吗？热情，从明天起就搬过来吧，跟我一块住。我跟你说吧，我还巴不得呢，多好啊，还有个伴儿，天天给你做好吃的。好了，哟，大爷，桃子，来来来，我自己来吧，来来。哎呦，哎呦，别管，别管，别管，坐着去吧，别管，别管。你坐着你呀。哎呦，我。你别说话，你什么呀你呀？你现在是重点保护对象，你不能动。你现在任务你知道是什么吗？就是静养。哎呀，没那么严重。什么呀？你更不懂。哎，你看这床怎么样？够大吧？你不说西风睡觉特别不老实吗？我就怕他说把你蹬了踹了，那可不得了。所以让他睡这儿，你睡这儿。哎妈，妈，那个媳妇这锅洗衣液没了。也没了，嗯，你妈用这么快呢？是，没事，那咱俩一会儿去超市去买呗。那个什么，你把那个枕巾用手搓搓搓就行了，别洗衣机拿手搓，你都没事，这个不伤手，没事的。是啊，行，那个桃子，啊，那个，你看你姐这样。你就没点想法就不着急。哎呀，人家这第二步都已经上去了，你这这腿第一步你还没迈呢。你妈不带说什么都烧着我的。什么叫说什么烧着你啊？你我愿意烧着你呀，我烧着你干嘛呀？谁愿意没事操这个心呢？对对对，就是的，就是的。一天你要积极点，你努力点，你是不是？是大爷，大爷您说都对，真是的。但是我觉得桃子呢，他已经在路上了，像我这样他很快啊。别安慰了，什么什么在路上啊？就在路上我还能着急吗？对，我跟你说，我现在我也是控制不住自己，我这有毛病，我讲这就是我的心结，你知道吗？这就是软肋。好好看看，帮我看看啊！看着了。哎，那个，给妈拿了。那个，哎，对对对，大包啊！哎呀，可把我累坏了。儿子，去帮妈到这个厨房用具那儿给我看看去啊。说具体的。这个勺子。勺。嗯。锅盖。锅盖。你说现在这小孩吃的怎么这么多呀？是啊，你那会儿没睡，妈就对不起你了。那我长得好。对对对。也好，那有不就更好？你看这小姨夫多漂亮，对呀，咱等着呢。对对对，哎呀，妈多希望给我外孙子买。哎呀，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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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哟，对了，你看。
我这记性，我刚才就说要买什么东西。厨房的，厨房的。对对，厨房的。那个你姐姐、姐夫不要来吗？这样一下不够用了。那个筷子、碗、还再买把刀。买刀，行啊。哎，那个我去那个洗衣液。对对对，我买洗衣液。超快，那你先来。哟哟，对不起。的产品太多了，也不知道都多少克，哪个合适呢？肯定是那个量大的合适呗。那个你能挑筷子挑得快点吗？挑筷子快不了。我怎么了？哎呀，真是冤家！哎、真见了鬼了！哎，我拿，你怎么就拿过来了呢？我怎么就不能拿了？你真有意思！我在那一直看着呢。你看了，你看了半年，你也没拿，不是吗？哎呦，你怎么这么不讲理呀、啊？是我不讲道理，还是你不懂道理啊？啊，这个超市这么多的产品啊，只要你一看，别人就不能拿了啊？你这不是抬杠吗？我说你这人怎么一点素质？丁点儿都没有，你知道吗？啊，你这样有素质，你这叫素质。不是你别圆了，你有什么了不起的？太没文化了！你不就是你才没文化呢？你有什么文化？明明就剩两袋了，就在那我都看上了。然后你咔嚓一下你拿走了，你凭什么呀？你这什么理儿啊你？我太不像你，告诉我什么呀？那么多栋梁，你什么也能告诉你？你邓家，你就是没处表演了，你难受。哎呀，你看呢？因为什么呀？我来买这个洗衣液。推洗衣液至于吗？抓住俩，就拿过去了。大庭广众之下，你这么多人看着，合适吗？别人穿。就是天气有点热，就可能有点燥，这点事儿不至于是吧？是不至于，不好意思，阿姨，你妈呀！我妈，我妈。哎，你说你这儿子吧，还懂点事儿。不是，阿姨，您少，阿姨您少说两句。当然了，那我怎么？您别说了，行吗？哎，媳妇，你至于吗？裹什么？你是果然？啊，我是啊。是什么事？妈妈，走走走，妈，这是你妈呀？啊？怎么了？哎呦，哎，我儿子。桃子，我跟你说，桃子，你说，他叫什么名字？杨桃，怎么了？不是那杨桃，不是我跟你说的杨桃，我又走了，他是没什么好说的，不是我跟你说，你还欺负咱们，不是咱欺负他们，我的洗衣液给我拿着，洗衣液啊，先生拿过来，气死我了，别生气，我拿过来，我妈说是我们先拿的。就全归我不要，留给你一个，可以让你，我就让给你，让你拿走一个。你说这事儿怎么那么寸呢？我跟他妈碰上，然后你跟那个果什么玩意儿碰上，你说这事儿就这么巧？哎呀妈，桃子，你说想起来后不后怕呀？我跟你说呀、啊，就这从你这搞对象啊，就这一天就真是妈跟你没少生气，但是就跟这个哈，妈觉得你做的特别对。你还是有眼力，你也看出来了，这妈这样的儿子他好不到哪儿去，咱做他儿媳妇死定了，肯定完了。不是妈，我就一句话，那个别跟我姐夫提这事，别埋怨他去啊。放心，我不会跟你姐夫说的，说那有什么，反正不是没造成后果吗？那也就算了，是吧？就不说了，说那干嘛？那车呢？
啊，不是您不说走人吗？这走人也没让你把东西扔了呀。你看见他妈现在这个样子，就能想象以后杨桃是什么样子。你瞧瞧，他这母女俩多没素质啊！哎呀，我真是太英明了，太英明。那天呢，我坚决不同意你们俩好。哎，你才跟他分手的是不是？我多英明啊我。英明英明。对对，英明英明，太英明。对了，你知道我那块表吧？我那块表就是他妈在相亲大会上给我弄坏的，真是我记他一辈子我。妈，你别惦记那表了，我这月发工资我给买一块啊。我是个教师啊，还是个优秀教师，我跟谁吵过架呀？啊，我也就是跟你爸在家里哈、啊，他气得我实在没办法了，我就跟他吵两句。哎，对对对对对对对，跟谁也没红过脸，就是有时候就跟我吵吵，我这就赶上没心没肺，吵就吵呗，夫妻之间呗，无所谓。妈，我也有时候没心没肺，气你，您别生气啊。那什么，您大点声。儿子，妈跟你说哈，那天我就在大庭广众面前呢，里三层外三层的，我也跟那泼妇似的跟他吵。我现在想起来，我都没脸见人了。你别生气，别生气啊。哎，要说这个杨桃啊，他也是个苦命的孩子，摊上这样的妈，谁娶她，谁倒霉。我一想起这些事儿啊，我就后悔。哎，你说那燕子哈、啊，多好个闺女！哎，你就为了她，哎，就这么个杨桃，就把这个机会就这么错过了。我跟你说啊，世界上没有后悔药。燕子那事过去就过去了，别再想了。你看，咱们果然这条件这么好，要找比燕子好的有的是。你这话我都听到好几年了啊，哪年他领来过？真是的，自从他跟广美分手以后啊，他就没谈过恋爱。他见过姑娘吗？他一个都没见呢。他谈过恋爱吗？他根本就不谈。这不是吗？咱们才着急的，要不然我忙活这事儿，还真让人瞅。妈，咱能不聊那人吗？今天上午，中国残疾人联合会将在北京发布全国残疾人状况及小康进程监测报告。此次监测范围为全国31个省市自治辖市的1467个调查小区，监测残疾人32,675。通过对残疾人生存发展环境的哪壶不开你提哪壶，康复、社会保障等17个指标的评估。哎，经理，你看那是新来的大堂副经理。杨经理你好，我是新来的，我叫李丽。你好，我是杨桃。以后有什么事儿还请您多多关照啊。啊，以后就一起共事了，谈不上什么关照。你不了解的地方随时可以过来问我。嗯，好，那我先去忙了啊。叶子，什么时候来的一个大堂副理？我怎么都不知道。我也不知道，突然就这么空降了一个大堂副经理。你瞧他走路那样，屁股扭得也太厉害了吧。这里是酒店，又不是夜店。哎，行了，干活吧。喂，你好。好的，黄总。经理 HR 的总监黄总让你去一趟3楼的西餐厅。嗯，行，帮我把这弄完啊。嗯，好。谢谢啊。小杨，请你吃个饭，聊聊。你干嘛那么客气啊？不客气，为了节约时间啊，我就先点了菜了，也不知道你爱不爱吃。爱吃。太好了，那就随便吃点吧。嗯，您找我是有事儿吧？事儿呢是有点事儿，先吃饭。嗯，是不是合同的事儿？反正我现在也不太饿，要不然你还是先说吧。那好，还有一个月呢，你的合同就到期了。我想听听你的想法。我当然是希望能够继续留在咱们酒店，
我在这6年了，业务上的事情非常的了解，也非常的有感情对于酒店，所以我当然不希望离开。那我自己也非常的有信心，我可以把大堂经理的工作做得更好。这个我相信。我之所以请你来吃饭，而不是说去我办公室，主要是有点私人问题想问你。您说。你现在还是单身啊？啊。你条件这么好，怎么就把自己拖到这么大岁数了？啊，我之前那个不太靠谱，然后就耽误了好多年。那这几年就忙工作上的事儿了，一不小心我就把自己拖到这么大岁数了。那你家里也不催啊？催，我妈天天的催，天天给我闹着介绍男朋友呢。你不是要给我介绍男朋友吧？你条件这么好，还用得着我来介绍啊？不过还说回来了哈，相亲呀、谈恋爱啊，确实也是个麻烦事儿。是，而且吧，你说你年龄这么大了，结了婚肯定得马上生孩子吧？如果这样的话呢，那接下来一年、两年，甚至是3年，你这恐怕真是有不少的个人问题，需要一一解决呢。您放心，我一定会解决好我自己的个人问题的，一定不会影响到工作的。这个我相信，您一直呢。都非常努力，是酒店最值得信赖的员工之一。不过这个个人问题啊，会分散掉一个女人的很多时间和精力的，不是说靠你努力就可以改变的。这大堂经理这个职位到底有多重要啊，就不用我说了哈。你要是说走进一个星级酒店，看到那儿的大堂经理挺着个大肚子步履蹒跚的走来走去，你会有什么感觉？感觉不好吧？所以呀，更不要说这怀孕后的女人啊，各方面的反应能力都会相应的下降。那会儿啊，你所需要的是被重点保护，而不是说被要求每天加班呐、开会熬夜啊。而我呢，也不能要求你放弃这个结婚生孩子的念头，对吧？跟您说实话，我自己也从来没有放弃过结婚和生孩子的念头。但是您也知道，找到一个合适的结婚对象真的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是今年，是明年，还是后年，是谁也不知道。所以我现在有的是时间和精力啊。我觉得正因为我是单身，所以我可以做到把我100%的精力几乎都投入到工作当中去。我认为这是我的长处。是，这确实是你的长处。不过我觉得这个长处不太靠得住。应该说是越往后就越靠不住了，就像你自己所说的，现在你是没有找着一个合适的结婚对象，也可能到后年你还找不着，但是也有可能后天他就出现了，甚至他已经出现了，你还没有意识到，那怎么办啊？这种不可预计性对酒店来说是有风险的，如果我不能为酒店规避这个风险，那就是我的失职。那您的意思是？你应该知道为什么约你出来吃饭呀、啊？是要辞退我吗？啊，辞退，那倒谈不上。不过呢，你这个劳动合同啊，还真是没法再续签了。除非你压根就不想结婚生孩子，这当然是不太合情理的哈。这我也不能要求你这么干，对吧？更何况我也不能让你把这一条写到这个合同里面，这不符合劳动法。所以说，就算是我保证3年不结婚不生孩子，您也不会跟我续签这个合同了，是吗？现在隐婚的人特别多，我本来吧也特别希望你也是这样的，已经结了婚生了孩子，那这些麻烦事全都没有了，你们是吧？不是，我知道你不是。我也看到了，你在忙着相亲，甚至都相到酒店的咖啡厅里来了。哎，黄总，对不起啊，这真的是我不好，问题都是我妈她给安排到这儿来了。我理解，我理解。现在呢，到你离职还有1个月的时间，你可以现在马上去找工作，找到工作以后随时可以离职。
我也希望你能够尽快跟李丽做好交接工作。至于薪水方面呢，你放心，我一定严格按照酒店的规定来支付给你。我给你写了一封推荐信，希望可以帮到你。啊，小杨啊，你知道的，我呢一直都非常欣赏你，也很感谢你这六年来对酒店所做出的贡献。我当然是希望你能继续留下来，可是现实就是这么残酷。黄总，我都懂了，其实我应该跟您说谢谢。这六年，您给了我这么多栽培，在工作上给了我这么多信任，推荐信就不用了。哦，谢谢您这顿午餐，我还是去员工食堂吧。谢谢黄总。经理，黄总不是要请你吃饭吗？你是不是要高升了？没有。不会吧？那个李丽显然是来接替你的，她这一来就什么都想了解，你一定是有了更好的去处，不然黄总干嘛亲自请你吃饭呀？一定是这么回事儿。姐，你要高升了，一定要记着我，别忘了提携提携我。哎，咱这儿的饭菜还真不错啊，老吃也是绝不出好了。你吃这么点儿？是啊，我怕胖。丽丽姐，你可不胖，你还很瘦呢。是吗？嗯，我现在是瘦啊，可是再过四年就要30了。这女人一到30啊，身材容易走样，所以啊，必须早早准备。才26，嗯，真年轻。你结婚了吗？结了，我结婚都4年了。你看，你才22就结婚了，嗯，真够早的。早吗？正常吧。我跟你讲，我小孩都快4岁了呢，上幼儿园了。我这大学一毕业呀，就赶紧结婚，一结婚就赶紧怀孕生孩子。我跟你说啊，女人有些个人问题啊，必须早早解决，要不然影响发展。哎，对了，桃子姐。你的小孩也不小了吧？哦，我没孩子。为什么不想要啊？不是我没结婚呢。你30多岁了还不结婚，男朋友不着急啊？我没男朋友的。哦。说你有没有吃过红烧狮子头？什么话这是？呸！他们抖个屁！就是啊，我跟你说啊，5星级酒店的大堂经理就要你这样的。哼，这帮人真没品位，一群土包子。
你甭理他们。请问哪位是杨桃？我就是。您好，请跟我进来吧。好，谢谢。来，这边请。您好，杨桃。坐吧。啊，好，谢谢。这个纸团是我故意放在那儿的，一上午没人捡，你给他捡的也扔纸篓里，我很高兴，也很满意。啊，谢谢您。我是从五八同城上看上你的简历，你比我想象的还好。谢谢啊。后面还有很多人等着面试，专业的问题我就不问了。我有一个顾虑，想和您探讨一下。啊，那您说。我看过你的资料，填的是未婚。你现在是热恋啊，还是单身？单身呢。你条件这么好，又这么漂亮，怎么还是单身呢？一直没碰见合适的。我以为你是独身主义呢。哦，没有，我不是独身主义，我还是挺想结婚的。那这样问题就来了。说实话，我能明白您顾虑的问题，我也能理解，因为我之前那个单位，也是因为我在这个年纪还没结婚，他们也是担心后面我会有什么产假呀、婚假，影响工作吧，所以就没跟我续约。啊，我确实也没办法跟您保证，说是三年不结婚，还是说三年不生孩子。我自己也挺纠结的。你很诚实，也很有个性，我也很欣赏。但是，你投的简历有回音了吗？回归迅速。看来五八同城还挺靠谱的。哎，你说他们怎么人都跟商量好了似的，每个 HR 总监见面第一句话都问我请您的婚姻状况。看来这还真是个事儿。那你赶紧的呀，都老大不小的了。我是想赶紧的，这是赶紧了的事儿吗？找对象比找工作还难，我还是先找工作吧。那钱够花吗？车贷还了吗？我那车贷没还，房租那儿催上我了。那怎么办呀？要不我接济接济你？哎，你那主持人找着了吗？哼，就是有点意思。真有点意思，哎，就这个叫杨桃的，你别说，长得还真有点意思啊，他有形象。对，哎，我跟你说，咱这主持人可特别重要，这全指着他了，尤其这照片可不能信啊，什么人都能修成大美女，本人特别重要，你见过？见过，我都面试了。不是孙总，我真不是我瞎说，这沉鱼落雁、闭月羞花这种词用在他身上。那都果实了，至于他吗？真的，美女见的太少。哎呀，不过这个确实得算上一极品啊。行，就定他了啊。好，那就好。孙总，
但是那个摄像不太好找。那就你接了呗。哎，我找了一个啊，而且我听你的话，我就找了一个以前干宠物摄影的。好啊，你想呢？那小狗小猫的又不听话，活蹦乱跳的，能把那个都拍真了，拍人不跟玩儿似的，就怕。行，那您同意就行。同意。那孙总，那个主持人的劳务，我怎么跟他说呀？哎，劳务，可不这样，现以前呢，1000块钱一期，咱录几期试试，好的话价格可以再涨啊。摄像就200了，不能动了啊！通知他们周末咱先拍一次卡。好嘞，啊，那您先欣赏着，我先去忙了。行行行，好。哎呀，什么呀这？今儿怎么样？感觉比昨天强哈。嗯，真好真好。晚上咱们吃什么呀？饺子啊，成。我下了班以后就回去啊。哎，没问题，没问题。茴香馅儿我也爱吃啊，没问题。嗯，那行，那我先工作了，咱们回再聊好吗？啊，放心吧啊，我爱你。哎，你好，哪位？啊，对，我是段西风，你哪位啊？哦，想起来了，想起来了，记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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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不，你听我跟你说啊，我呢下班以后呢都安排满了啊，最近挺忙的，晚饭呢咱就免了吧，好吧？有什么事儿咱们电话里说。不是，有什么事儿电话里不能说呀？哎，别，我想想啊，要不这样，我把工作安排一下，然后下了班以后我去找你，好吗？老婆，我呀晚上有个应酬，就不回家吃饭了啊。你放心吧啊，你好好的啊。好，再见啊。拜拜。为来的日子相伴。
时间过得真快，咱们两个月没见了吧？是，差不多了。你要喝点什么吗？啊，不用不用。我呢，就是最近家里边和公司的事儿都赶一块儿了，特别忙。哎，对了，你找我不说要急事儿吗？你说吧。要是没急事儿，就不能约你吃个饭呀、啊。那个，上次酒吧的事儿，对不起啊。我那天实在是喝的太多了，我真不是有意的，我向你道歉。另外，我也有家，有老婆，而且这么多年我们俩也挺恩爱的，我希望你理解我。我理解。我邓佳佳不是那种拿着男人把柄耍手段的人。那天我也是喝多了，觉得你人不错，所以我才跟你走的。那，你今天约我是？我已经怀孕两个月了。那天之后，我以为你还会给我打个电话，没想到你没有。要不是检查出我怀孕了，我也不会给你打电话的。你别紧张，我不会拿这孩子要挟你的，更不会破坏你的家庭。那你打算怎么办？还能怎么办呀？你想让我生下来啊？我不是这个意思。做了呗。帮到你什么吗？三个月之前，我把原来的工作辞了，正好呢，又碰上要交房租，我就把所有的钱都交了。这工作呢，又不太好找，我实在没办法了，才去酒吧做推销的。所以就跟你认识了，但是我觉得这酒吧的工作还是不太适合我，我也就没继续干下去了。现在又检查出怀孕了，再加上房租又要交了，我在这边没有什么朋友，家人更是指望不上了。今天我找你来，就是想让你帮帮我。你千万不要想歪了，我没有别的意思。是的，你说吧，你需要多少？一万。
15,000。拿着。你拿着钱啊，买些补品，然后多休息。